喂，是姚局长家吗？你打错了。啊，不会错呀，我是按照提货单上的提货电话打的呀，来提货的呀。啊，您还是到日本的宪兵队去提货吧，对不起。喂，怎么样了？你说林小姐能听出我的声音吗？一定会的，我知道的。他其实已经知道日本人在监听他了，所以他就顺着你的话说的，对吧？嗯。这就说明他已经知道日本人在监听他，心里有数，完美无缺。咱们现在就得马上走，日本人很快就会监听到这个电话是从哪儿打出来的。快走，走。就要离开这里，奔赴渴望已久的新生活，林雨竹内心充满着喜悦。关于未来，关于爱情，他想了很多。四明山一直是他向往的地方，那里有志同道合的战友，有他深爱的恋人，他早就想去那里。只是由于地下工作的需要，他必须坚守岗位与魔鬼共舞。现在他的使命完成了，可以公开身份为党工作了。林玉竹静静地等待着，等待萧寒的出现。这小林阁下，你这包饺子也会啊？林海在，刚接的电话。电话内容是什么？姚华康的人打来的，说是要提货。谁的人？提什么话？林院长说什么？林院长说让他的人到我们宪兵队来提货。知道了，去吧。我说那呢，我可惜呢。気をつけろ、この女は危険だ。はい。いつでも人を殺せるらしい。お前、ついてこい。来、行ってみよう、お前ち。姚局长，你做的事情让我非常的意外，有什么要和我说的吗？是这样，这个无缝钢管啊，棉花啊，这不都是紧缺物资吗？我想为我们的这个共同的事业多做出一点贡献，这不拉回来不也有用吗？原来姚局长是这么热心、这么为公的人呢。是，我一直是坦坦荡荡，大公无私，就有的时候我自己都感动。关键是，我吃的是天皇殿下赏的饭啊，拿的是汪主席的俸禄，那种忘恩负义的事情我是干不出来的。小林武吉だ。何？ああ、わかった。船の盗撮明細をください。それとも最後の調査結果をください。ああ、急いで。姚局长，你不是一个诚实的好人，你的那些江湖上的兄弟
也打着有特别运输许可证的名义在到处寻找渡轮，这说明他们很可能参与了这次货物调包的事件。你和你的江湖兄弟们应该是不分彼此的吧？这件事你怎么跟我解释？这江湖义气根本就不存在，都是骗人的。江湖本身就是一泡尿，除了腥臊气什么都没有。什么东西为了一点利益瞬间就这么把我给卖了。真的很奇怪啊。就在这个位置上，今天还有一个女人在跟我坚持地讲江湖义气，不想出卖你，现在你却跟我说没有江湖义气，这是不是会说某些男人还不如女人更讲义气呢？您说这女人是谁啊？啊，林院长。他还讲江湖义气，那是谁出卖的我呀？你他妈傻呀你啊！您别生气，您别生气啊！就是中国只有最好的朋友才这么说话吗？真的，真的。你们自己做事情，这么大大咧咧的，不讲究，漏洞百出，能怪别人出卖你们吗？我向您保证，这世上根本他妈就没有什么江湖道义。我觉得你需要一点时间来好好的想一想，到底该怎么跟我解释。哎，小林阁下，不是您，我跟你说，我真的是冤枉的我，小林阁下，我这也是为了，小林閣下，働きっぱなしで少し休んでください。俺も休みたいだけど、向こう休めないな。それ本当にヤオハ官がやったと思いますか？違うと思いだけど、彼じゃないなら、これは簡単だ。彼がそこまで器用にやれると俺は思わないかな。彼に結構厳しいですね。あんなやつ、時々痛みつけなきゃ、自分は何者か、誰が主人なのかを思い知らせないと。ならこのことは、新主君と忠義救国君とどっちの仕業だと思いますか？こんなに怠惰でかつ繊細に欲張りだし、新主君以外誰がいるのか。忠義救国君みたいな腰抜けはできこない。新主君は違う。あいつらは何点も欲する、すべて自分の手で取る。言うに必ずあいつらだ。だから新主君こそ最も防備しなきゃ危険な相手だ。わかったか？わかりました。走，去联络点。今天啊，咱们就在这儿暂时休息，等到天亮之后咱们再想办法出城。好。那老肖，你和林院长赶紧休息，我在外面给你们警戒。哎，大火，你这笑，你笑什么呀？我也不知道，就是高兴，任务完成了，我就想笑，不行吗？你看，你就没我做的好吧？你看，任务完成，我也很高兴，但我就是忍着不笑。那不行，你必须给我笑，知道吗？哎，严肃点，去去忍。给我笑。别闹了。おかしい。まさか俺が間違えた。あ、休憩していいよ。
小林孝之だ。時間がない。徹夜で調査してくれ。頼んだぞ。小林孝之だ。上海憲兵隊。ああどうも。小林孝之だ。上海憲兵隊は完全に一致する船を見つけた。お前が行った船より30分早く出航した。貨物は絶対あの船の上だ。お前をなくした。証明書もあいつらに利用された。カカ、今船はどこですか。死後でカマズを下ろした後、俺らの縄張りから逃げた。なら私は今すぐこのカマズを。うん。もう遅い。電話で来た。カマズが下ろした後全部移動された。実に見事な運用戦だ。誰がそれをやったと思いますか。誰だと思う。一人じゃできない仕業だと思います。ヤクザの人。ヤクザの練習。昨晩憲兵隊すぐあいつらを捕まえて尋問した。全員泣きながら昔の出来事を吐き出して、お高いのことを摘発した。本当にあいつらか。林雨中。あの林雨中今は家にいないと確信してる。今すぐ城門を封鎖しろ。出入り禁止の命令を下した。出てけ。姚局长辛苦了。不辛苦，我是被动的。那两个日本兄弟才辛苦呢，这顿把我揍啊，累坏了。听上去怨言不少啊。没有没有，真没有怨言。华刚静思了一下小林阁下的谆谆教诲，犹如醍醐灌顶，幡然悔悟啊！我深深的觉得这个江湖还是有情义在的。好了，等一下带上你的人，全程搜捕林雨竹，找到他，过去的一切故事就都既往不咎了。需要我派人抬你出去吗？我在等着您说，如果找不到他呢？姚局长，你了解我呀，你知道我会怎么做的。小林阁下，华刚，保证完成任务。等一下，给姚局长煮了，吃了再去。嗨，小林阁下，太感动了！你看，你忙了一个晚上，就为了给我包饺子吃啊！华刚非常感动，那我带回去吃吧，带回去吃吧，我想先换条裤子，尿了。
啊。不好了，我刚才想跟你们买早餐呢，结果我看到满大街上都没有人，所有出摊的人都被伪警察拦走了，他们现在正在挨家挨户搜呢。小林无意应该知道我已经跑出来了，所以应该正在找我呢。今すぐ中国の医療関係者を集まれ、病院にいない人も連れてこい。はい。入れ。小林阁下，您找我？你那边情况怎么样了？已经搜了两遍了。我准备深耕细作，来他个三遍四遍，我就不信搜不出来。啊，姚局长辛苦了，这一脸大汗的。不辛苦。我当初啊，要是有您这么睿智啊，就不会上他们的当了，给我们的事业造成了这么大的损失。我痛定思痛，深感自责。好。卑职不敢。姚局长不必自责，你现在体现自我价值的机会来了，去挑一名医生，两名护士，就在外面立即执行枪决。理由是协助院长林雨竹走私违禁品，同时要宣布一下，如果林雨竹不出现的话，我们就要两个小时杀三个人，啊，直到出现为止。啊，去吧。哎，不会是又在等我的下文吧？哎，您看您能不能再等一等？我的人正在搜呢，万一把他给搜出来了。可以考虑。谢谢您。不过如果是没有搜出来的话，你的夫人还有你的儿子凑出三个替他们去死啊。马上就办。三位啊，一路走好。来，再拿点，路上花啊。不要。别哭别哭，没事，很快的啊。我跟你说啊，别怨我，是你们林院长自己惹的祸啊。不要。日本人要杀你啊，这跟我们可没关系。来来来，兄弟，就。你别啰嗦了。你呀，就是日本人那条狗。这话让你说的，日本人要杀你，啊，我要不杀，他就得杀我呀，换你怎么办呢？我不会换，因为我绝不当狗。这事儿闹的，我里外不是人呢，我。
我不是不开枪，这不死人吗？这不是得举行个仪式什么的吗？这我怎么活得这么窝囊呀？我王永才，大哥，到大街小巷上去喊啊，让林雨竹现实归案，每隔两小时，日本人就要杀他三个人啊！好，强调，日本人让这么做的，别把屎盆子往自己身上扣啊！哎，切记啊！你一定要喊得连聋子都听得见，听见没有？哎，大哥，那聋子怎么能听得到呢？我只是强调，我强调你一定要做到。行，有问题明白明白明白，有问题吗？没有。你们都欺负我是不是？我马上去。走，信不信我打死你？我。济世医院的林雨竹林院长，听好了，限你立刻到宪兵队投案自首，不然的话，每隔两小时就枪杀你的血统。现在已被枪杀的有宋琼华、李国豪、刘文宇。济世医院的林雨竹林院长听好了，限你立刻到宪兵队投案自首。我去看，不然的话，每隔两小时就枪杀你的血统。这三个人的名字，一个是我们泌尿科的医生，还有两个是护理科的护士。我觉得他们说的是真的，小林武一这家伙能做出这样的事。这个法西斯，我必须阻止他们。哎，你是要上哪儿见你？你去了，他们就不杀人了吗？可是，我宁愿牺牲我自己，也不能让他们为我而死。小韩，你不能阻止我。哎呀，你冷静点好不好？可是如果他们因为我而死了，我就是这些杀人犯的帮凶，我内心是无法承受的。你要去也行，带我跟你一起去。不行，你不能去。小林武一不知道你在这里，你去不是白白送死吗？你这样做，不仅是对自己不负责任，也是对组织不负责任。组织是命令我，要把你安全的带回去。你万一出点什么事儿，我怎么跟组织上交代啊？可小林无疑是一个很难对付、很凶残的对手。我知道，我会想办法对付他。现在唯一的方法，就是以其人之道换治其人之身。我觉得对待野兽最好的语言，就是压制。署長からに電話がありました。要件は？小林閣下は何しているかと、すでに4人の兵士が原因不明で死んでいる。中の一人は署長のいとこ、新田第一中佐です。何をやってると思うのかね。あいつらと同じ日本酒を飲んで歌舞伎を見ながら自分の戦績を自慢する。行け、もう3年銃殺しろ。少将の命令は、占領地域の治安にもっと配慮して全面の立場を考え、矛盾を激化しないでほしい。今は双方の位置比べだ、妥協できる余地はない。責任は俺が取る。小林閣下、電話です。お前が出ろ。憲兵隊の連中がまだ騒がしいのか。はい。もしもし、平田三郎です。是我。林小姐。我是林雨竹。转告小林武一，立刻停止伤害无辜。不然，我们就炸了宪兵队大楼以示警告。终于出现了，林雨竹院长。你要是以为
杀人可以填补你失败后的沮丧，那么你会有更多沮丧。不要说我没有通知你。你还能怎么样呢？嗯？听见了吧？这是宪兵队的军车被炸了，这也是给那三个无辜死难者的陪葬。那我们就一起比赛吧。你的智商显然已经退化了，你不是想见我吗？我们马上就会见面。但是如果你再杀一个人，你不仅见不到我，而且你还要为更多日本兵的死亡负责。你不要认为我们会软弱的退让，被动的接受你单方面的恶行，任由你胡作非为。すまない、平田君。衝動的な一面を見せてしまった。あの女は、俺を怒らせた彼女の邪悪とずるさ。彼女への認識を遥かに超えてしまった。まさかこんな、同居と手段を持ってるとは。助け人はいるはずだ。召喚が来ました。天兵隊の電話です。来てほしいと言ってます。今向こうの首都状況は6人死亡、中に1人は少佐です。トランクが爆発されました。憲兵隊はなぜ急に帰らせたのですか。もう状況が抑えないか。あいつらはいつもスケ放題をやってたから、もし軍事急死があれば慌てるのも当然だ。止まれ。宪兵队的电话是你打的吧？不然我们怎么会见面呢？你是想让医院里的那些人都跟着殉葬吗？不会的，他们不需要为侵略者陪葬。如果我有什么意外的话，没有一个人可以活着。他们会活着出去。为什么？因为你会下令放了他们。威胁我？告诉你吧，我早已经做好了为大东亚圣战而牺牲的准备。甭跟他废话了。哎，现在可以说你的临终遗言了，别说的太多了，越短越好。你有三句话的机会，说。萧寒，你就是萧寒。现在已经说完两句了，我们可以谈一下。三句已经都说完了，跟我走。啊，等一下，等一下，什么都可以谈的，就在这里。说吧，你想要跟我谈些什么？这样，
你不杀我，我也不杀你们，包括那些医院里的人，但是只限今天。我会带走这里所有的护士和医生。哼，可以。但是你不怕我杀中国的老百姓吗？你敢？你看到门口那几个刚被我干掉的日本兵了吗？你要敢杀宁波的老百姓，我就会再次潜回来，杀光宁波所有的日本军人。到时候，我可不管什么日本军人还是军属，通通打开杀戒杀掉。如果你要是觉得还不够的话，我还可以杀南京、上海，甚至更多地方的日本兵。每杀一个日本兵，我就在上面留一个字条，写上小林武义军参谋之急，是他让你们去送死。嗯，小林学官，もしあいつが本当にそうするとしたら、絶対に加賀をここにいさせないでしょ。这局你们赢了。现在，立刻下令，把所有关押在医院的医护人员都释放出来，而且，还需要几辆车，把他们运出去。还有，你得跟我们一起出城。我们安全到达之后，一定会放的。哼，这是千百年来绑架者的惯有流程。明白就好，没有意义。走吧。给宪兵队打电话，让他们派两辆卡车过来。小林武義です。空のトランク2台欲しい。怎么一个人都没有啊？人呢？乱哄哄。大哥啊，小林武义在外头看着呢，是吗？啊，那这个时候不显摆，什么时候显摆啊？啊，来，吹集合哨，集合，快点，集合了，集合，站好，站好，站好，快快快快，兄弟们站好，站好，站好啊！养兵千日，用兵一时，滴水之恩当涌泉相报。我们警察的职责是什么？是中日友好的响应者和捍卫者。现在前方出现了骚乱，我们该怎么办呢？啊，听我口令，枪上箭。你能不能起点儿？上四道。哎呀呀呀呀呀，行行行行行行了，有没有点顺序啊？我怎么带出你们这群废物来的？向左转，炮步走。一、二、一、一、二、来，一、二、一、一、慢点，一、二、一、一、二。
一、二、一、一、二、一、一、二、一，确定，向左转。哎，小林阁下，请您检阅。在特别不对等的情况下，我建议我们各退半步。我允许你带着你的女人离开。你看着山河，我们一步一步的退让，我们还能怎么样呢？请您检阅。检阅完毕，向右转，跑步走。好了，已经差不多了，可以上车了。我父亲是怎么死的？令父是令人尊敬的绅士，很遗憾，也很抱歉。记住，让你们走，不是你们罪不当死，而是希望在这件事情上不要再伤及无辜了。这么多人都会跟你走吗？他们会随着自己的心走，因为现在他们拥有了自由。滚。走吧。林雨竹真想打死小林无意，打死这个残害中国人的魔鬼，为父亲报仇。但理智告诉他，杀了小林无意会激起日本人疯狂报复，会有更多无辜的中国人失去生命。林玉竹努力控制自己，让愤怒的心平静下来。他相信，终有一天，这个刽子手会得到应有的惩处，得到中国人民正义的审判。那一天不会太远。各位，前面就剩下山路了，看来大家要徒步走了，出发吧。
走吧，走，走，走吧。再翻过这两座山，就可以出去了。来，喝点水。大家都辛苦了，委屈你们了。等一会儿到了安全的地方，会根据大家的意愿送你们去你们想去的地方。要是你们的家人还在城里没有出来，我们一定会护送他们出来。请你们放心。林院长，我们愿意跟您一起继续工作，参加革命，抗日救国。林院长，他们说你是共产党，是新四军的人，是吗？这是他们说的唯一一句正确的话。